8月19日，黎明小号发微博喊话狗仔，狗仔大哥，我看见你啦，你这天天跟着我拍 Vogue 吗？看来也是被狗仔跟了很久了，实在忍不住用小号来吐槽了。结果粉丝们看到林允的遭遇后，纷纷出言献策，你也拍他们，人家也不容易，稍微放点料给人家吧。然后你再在这里主动爆料，看出来了，是挺粉丝无疑了。8月18日，久未营业的林允终于在个人社交账号中晒出了3张私服照，他的坐姿成了网友们热议的焦点。在林允晒出的3张私服照中，确实有一张林允坐在躺椅上拍摄的照片。林允坐在躺椅上，双腿弯曲，一只手撑着躺椅，另外一只手摸着帽子。就有网友认为林允像小辣妹，感觉越来越喜欢秀身材了，而且坐姿也越来越野了。不过也有网友不太赞成这种说法，称做自己就好。余温苏弟整理报道。喜欢就订阅呗。